今天跟大家聊一下，这是一个夏季，这一个在家自己种的黄瓜已经成熟了，包括菜市场很多农民自己也去卖黄瓜。这种黄瓜我们吃了对身体非常有营养，但是这一个黄瓜我们买多了不易保存，放在冰箱它容易干巴枯萎，吃起来口感就没有那么新鲜了。下面妙招哥给大家分享一个小妙招，即使黄瓜我们不放进冰箱，也能让黄瓜保鲜1个月。下面跟着妙招哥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把黄瓜准备好，再就是用到我们平时家中的纸巾了。我们把纸巾撕扯一块，把黄瓜包在纸巾里包裹好。这样把黄瓜包裹好之后，我们再准备一个塑料袋或者是保鲜袋，直接把我们包裹好的黄瓜放进塑料袋里边。然后我们把所有的空气都通通的挤压出来，让塑料袋里不留有空气。我们把袋口扎紧，这样把袋口扎紧之后，塑料袋里边就没有空气。我们可以把黄瓜放在阴凉通风处，这样让黄瓜保持1个月仍旧新鲜。如果是这样把它放进冰箱，也能让黄瓜持久保持新鲜。我们1个月之后拿出来吃，还是跟新买的一样，原汁原味，能保持黄瓜水分不会再继续流失。怎么样？大家觉得妙招哥今天分享的这一个保存黄瓜的小妙招简单吗？实用吗？如果大家觉得简单实用，请分享给你的朋友或家人，让更多的人用上咱的小妙招。如果你喜欢妙招哥的分享，可以关注我的账号，并在屏幕下方给我点赞留言。